这款 AI 工具它能自动拾取物品、自动过剧情等等等等，还有各种各样的辅助操作，甚至还能帮我们自动战斗，仅需要一个小工具即可实现。大家觉得如何呢？欢迎回到原神兔，本期小教程我们就要聊聊这个神级工具——更好的原神。它可以让原神变得更加好用，并且它同样是 GitHub 上面的开源项目，不仅完全免费，安装使用也很简单。这款工具完全依靠图像识别来帮助我们控制一下鼠标键盘，来实现相对应的功能，从而解放我们的双手。它不能修改游戏底层数据，如果想用它来做坏事，那是不行的。它只能帮助我们完成一些繁琐的操作，实现原神一键减负。不过即便如此，它也足够强大了，也是 GitHub 中文新秀榜上排名第81位的优秀开源项目。那么工具的获取方法我已经做成图文放在评论区了。当我们获取到这个安装包之后，我们直接双击打开，它的安装也没啥特殊的，就和安装普通的软件无异。我们可以直接点击开始安装，或者点击右下角选择安装路径后再点击开始安装。稍等一会，软件就安装完成了。完成后我们直接点击打开，正常情况下软件会直接启动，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开始使用了。但是大概率点击打开后，大家会遇到这个报错弹窗，这是我们电脑缺少软件需要的运行环境所导致的，但是也完全不用担心，很容易就可以解决。我们只需要点击去下载，软件就会自动打开浏览器，并且开始下载名字叫这个的应用程序。下载完成后，我们直接双击打开，直接点击安装即可。稍等一会就安装完成了，此时我们点击关闭。这时候我们回到桌面，重新打开我们的软件更好的原神，图标长这样，名字叫 BetaGL。我们双击打开就可以发现软件已经可以正常运行了。接下来我们来聊聊如何使用，其实也非常简单。这里我们先启动原神，原神打开后我们切换到软件，在启动处可以找到启动的按钮，点击后回到原神就可以看到左下方出现了一个信息栏，说明我们的软件已经正常运行了。需要注意的是，如果游戏不是以16:9的比例运行的，软件会提示部分功能受限。我们需要把游戏的窗口调整到合适的分辨率，比如1920×1080，比如1600×900，只要软件不提示部分功能无法使用即可。当然我们也可以在软件打开同时启动原神的开关，再点击右侧的箭头，可以看到我们需要手动填写一下原神的安装位置，大家不知道也没关系。我们来到米哈游启动器，点击这里的菜单按钮，点击游戏设置，点击打开所在目录，点一下文件路径框的空白位置，把这串地址复制下来，回到软件，点击浏览，再点一下文件路径框的空白位置，把地址粘贴进去后按一下回车，再点击一个叫做原神的应用程序，点击下方打开。这样我们安装位置就填写完毕了。我们还可以在下方看到自动进入游戏、自动点击获取月卡的开关，也可以把它打开。这样我们只要打开工具，点击启动按钮，游戏和软件都会自动启动，并且自动开门领取月卡，是不是非常方便？除此以外，我们还可以回到软件，点击实时触发，看到更多的功能，比如这个自动拾取。打开后回到游戏，在左下角可以看到拾取的按钮被点亮了。这时候如果地上有东西，软件都会自动按 F 帮你拾取。我们也可以在软件点击快捷键，在这里设置功能开关的快捷键，比如自动拾取，我想设置为 F9 键来控制开关。我们只需要找到这个选项，点击一下这个框，按下 F9 键就设置成功了。这样我们在游戏里按 F9 键就可以快速开关，不需要切换回软件进行控制，是不是方便多了？其他的功能也是同理，像自动钓鱼和快速传送也很好用。在开启快速传送后，我们只需要点击一下地图的任意一个传送点，软件都可以帮我们直接传送，不需要再多点几下。自动钓鱼就更骚了，我们可以展开自动钓鱼的选项，把这个开关也给打开，软件就可以帮我们完成钓鱼的全流程，实现真正的解放双手。除此以外，我们还可以在独立任务里找到自动战斗的选项。我们可以先展开这个选项，选择好自己的队伍，当然也可以直接让软件自动识别，并且绑定好快捷键。需要打怪的时候，按下我们设置好的快捷键，让软件来帮我们连招，帮我们打，是不是非常方便？真正做到一键减负。除了我介绍的功能外，软件内还有很多方便好玩的功能，就留给大家自行探索啦。那么好的，本期视频咱们就先聊到这里了。我还会继续在这个频道分享这些稀奇古怪的教程以及各种各样的数码产品，点击关注就不会错过这些内容啦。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